这小姑娘，我买了。二大，我家铁脑还没定亲呢。我兄弟铁脑那是富贵的命，这小猫小狗都不敌，也不般配。你们说成价钱没有啊？两袋白面。哎，那掌柜的，你能给多少？也是两袋白面。二大，咱总该有一个先来后到吧？你不是早就惦记着要孝敬孝敬二大吗？他到了阎王爷那儿又不老实，不该他投胎，他又来偷生，害得一家子和镇上都不得安宁。烧了三个礼拜了，连水都喂不进去，看来是真的没得治了。要不再等等看，等明天再砍他。等到明天那哪儿成啊？万一阴了断了气，再砍却就见不得身上，下回呀还又当偷生鬼来偷生。砍呐，砍呐，快砍呐！哎呦，快点儿啦，砍呐，砍呐！少勇少爷，愚昧。孩子得了病，是砍砍就能好的。自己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当娘的居然一点都不心疼。这实在也是没辙了呀，该吃的吃，该吃的要吃，家里的钱已经花了个精光，孩子已经是不中用了，再不用老法子砍砍的话，他将来还会祸害人的。少爷，你还是成全我们娘儿俩吧。我还有没有人性？对不住你呀，爹，您是镇长，这光天化日之下胆敢杀人，无法无天了。横着？啥？横着？妞，妞，妞喂，妞，生了？我就说咱黑妞是好样的吧，哪用得着我呀？这一傻我，你跑哪儿野去了？不是，这不是河滩那儿正热闹着吗？哦，那个淘黄水的小丫头，平时咱镇里就好些人想要买她，但是她跟着一群无依无靠的穷要饭的啊，现在终于有了着落了，闹得正欢着呢。啥？克贤老爷想要买这小丫头，那街上都传开了。我就是光顾着热闹呢。往板车上放两袋白面，推到河滩上去。二大，您的新计划到这哪儿去？正好。原来这镇长要给他本家人儿献祭去。孙克贤那骚驴，这次啊买这小闺女，肯定是准备纳妾的，他可不大喜嘛。孙克贤。
二大，您来了。好啊，你大侄儿，捡金元宝了，出手就是两袋白面。二大，瞧你这话说的，是两袋白面，换着我闺女，我是捡了老大便宜。这救急救难的事儿，我是不图啥。你儿子不都定亲了吗？你买回他去，想弄啥呀？我想给我媳妇儿添一个使唤人上。哦，这小姑娘，我买了。二大，我家铁脑还没定亲呢。我兄弟铁脑那是富贵的命，这小猫小狗都不敌，也不般配。你们说成价钱没有啊？两袋白面。哎，那掌柜的，你能给多少？也是两袋白面。二大，咱总该有一个先来后到吧？你不是早就惦记着要孝敬孝敬二大吗？是是是，是该孝敬。咱们快走！来来来，快！这。哦，王师傅扔米，娘，王师傅扔米，来坐这儿娘，喂，这从哪儿整来个山猫野物啊？没爹没娘的，你没教养啊！白瞎了我两袋子白面。你不是说想要个闺女吗？那我也没说要洪水边上的呀。你去看看他们那个炉棚上挂了一串串的鱼，咦，还吃那臭东西！这些人命都贱，你知道吧？咱们这太平镇的人吃不上橡树面的人，也不碰那半口鱼半口刺的腥臭鱼。爹，贩卖人口是不对的，包办婚姻也是不对的。他即便是一个流离失所的难民，也有权利选择自己的生活和婚姻。我们没有权利去剥夺他的自由。啥叫剥夺呀？啊，这孩子没爹没娘，只要他自己同意，那就行。怎么不是自己做主啊？啥叫包办婚姻呢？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那是千百年的铁律。哦，你念了几天学堂，就能造反吗？哼哼。你是我生的，你这个犊子是咋想的，我还不知道。妈妈可在屋里。秀梅来了，秀梅来了，来来来，进来坐。秀梅，别隔着辈儿叫，多生分呐！要不就跟你表舅一样，叫我二娘，啊？哎，舅妈说，即使没了匪氏，都太平了，又添了新妹妹。让我给二娘、二大道喜，谢谢。哎呀，谢谢。你上哪儿去？给春喜看病。哥。啊，还让我带了几丈纱料给妹妹做衣裳。你看，这是我前几日用倩影和紫草新制的颜色，叫露桃红。成衣以后呢，用银线绣上草木，再拢上一层云霞白纱短褂，穿上煞好看呢。我们秀梅咋嫩巧嘞？告诉我。天上的云是不是你上的颜色呀？啊，我表哥过两天回来，舅舅呢让他从省城烧上县下最时兴的吉安盐，染上纱，下水不掉色，那才叫好呢。谢谢你舅舅舅妈，赶明儿个我叫葡萄上门道谢。二大您客气了。啊，对了，这是你哥还没过门的媳妇儿，以后你们就是妯娌了，她叫秀梅。秀梅，嗯，哎呀，天脑和秀梅总算有个伴儿了。Thank you.
就在前面张罗这么一伙儿，你看。胡局长，慢着点，赶紧下轿，快快快，大飞来了，大飞来了，快，大飞来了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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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着急。哎呀妈！你胆太大了，都啥时候了？把门带上。二大，远迎啊！豹子头，豹哥，怎么您这拴个女子跑马玩啊？少废话，谁是他家男人？先把阴阳白面交出来！福哥，快点救我呀！福哥，福哥，救我！好啊，儿子吃上军粮了，果真是靠上硬家伙了。这数数红薯吃腻歪了，想换换口味，尝尝花生米啊？那赖婆子屁血不值，你要轰就轰了吧，咱这场和往年可不一样了。哎，老爷新准的盒子炮那才叫好长了，哪轮得到你那叫唤要钱要粮的呀？你给我闭嘴。弟们弟们，枪子不长眼啊，我这老哥这枪法可是练得好，打灯笼是一打一个准，脑瓜子更不在话下。识相的，赶紧把人放了回山里去，别逼着他把这一匣子花生米都送出来，到时候你们手上那土炮可来不及使。那咱就比比真本事，看谁先击谁。二大，麻烦，有三把子弹没了。哎呀，哎，豹哥，莫急。贡品呐，都在我院里搁着呢。您放了这个女子，我替她受罚，好不好？哎，请，哎，请请请请请。哎呀，人都关在院外头了，就我一个，咱有话好说成吗？好好说，想好好说，你让你的狗日子放枪。进家来了，说话去！你老小子可真是够仗义的啊！这些年要不是我罩着你这鸟这，哼，早就被别的山头吃干抹净了。你还敢拿把盒子炮来对付我？摸摸自己的良心，这些年我拿的多吗？不多不多，不多。爹来客人了，我倒茶。哎呀，这是刚娶进门的儿媳妇，不懂事儿。报告，您坐，您坐，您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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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。我说这，今年呢，光景不好，粮食打的不多，也就是够各家糊个口的。不过呢，现磨好的面呢，准备了200来斤。银粮和四季布匹也还算齐全，都在库里候着您呐。只是啊，有个事儿想跟您打个商量。要商量啥？讲。咱们能不能往后春秋两季，我们把东西呢放在镇口老槐树下给您供着，到时候您派一辆骡车一拉就走了。您放心。您就是借我100个胆儿，我孙怀清也不敢糊弄您。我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嗯，好，往后就这么办。哎呦，我谢谢豹哥了。